大家好，我叫依依，是这家后院新来的小鸟。愚蠢的人类并不知道我是什么品种，反正就是鸟类了。最近我的老婆在待产，我在拼命搭鸟窝呢。我要给我老婆一个最舒适的家孵宝宝，大多数时候我都是守在老婆身边，做她的守护神。只有饿了的时候，我才会离开老婆出去觅食。今天我觅食的时候碰到了我的邻居 BB，他好像也在给老婆找吃的。偷偷告诉你们，BB 是个妻管严，出了名的怕老婆。你看他找不到吃的，头都不敢抬。不说了，我也得抓紧时间觅食了，回去晚了我死定了。